还打1000，叫他现在打榜50，他就要直接买烂不打了，什么意思嘛？609，不打浪了，我们不上。只要没票的时候，只要饿的时候，那就找浪浪。我全网找打呀，什么意思？我的天哪！我这今天真是站起来了，我这站起来了啊，浪子哥啊，打你都老有劲儿了都，真的什么意思？小八打你多有劲儿，你看看，你看吧，真的，今天他打我超过10万票，已经打了3局，至少得2局多以上了，真的很吓人的。哎呀，谢谢你啊！这怎么？抖音爸爸，真不知道，我从来没打过这么多分。颁发奖啊，那个我打这么多分。哎，我打这么多分干啥呀？花不完，别给我刷那么多礼物，哥姐们啊，浪费浪费。好，这个怎么奖励呢？莫愁你先来，莫愁姐姐，你们先来。我输了。好，对不起姐姐，对不起，我以为咱俩赢了呢，姐，我以为咱俩赢了呢。我把这气人了，这种话你啥时候不说？这时候说。那普普你说，我来个，我唱有没有主题还是直接唱吧？直接唱，我想唱个。你哪能定主题？你纯默保他唱什么？我说有没有主题？我说如果没有主题的话，我就随便唱了，还是怎么样啊？你是要奖励他，还是说你要唱歌？谁呀？我奖励谁呀？他跟谁打他都不知道，你看多好。普普你真好，你真是大好人。关键这样的情况，关键这种情况，我也稀罕你。关键这种还赢了，知道吗？生气人了。莫愁姐，就是你看你心情，你如果此时此刻心情不好，咱们就唱一首这个稍微这个开心点的歌啊。我心情好着呢。那就唱一首悲伤的歌啊，是吧？咱们你看他那个表情，我心情好着呢，我的天。你学的真像啊，浪子哥，你那个表情真像。那我来一段啊。我来一半吗？啊，可以。行吗？好。你现在让他唱一整首，你知道他能跟你急眼，行不行？啥呀？就一半。我来一半啊。我让浪浪干啥？我让浪浪跳小野猫。我想想让他干啥啊？给我整大！我好不容易赢他一回，我必须得搞他。你能搞啥？一个也生病的人，你哎呦，开始卖惨了！你眼睛折腾他吗？你眼睛折腾他吗？你要既然这么说，那我就来了，请把我搞大。浪子哥放。我把你放大。就搞大。当初我们手拉着手，一同走在大路口。浪，你对我说呀，天涯海角跟你走。啥时候说的？浪浪，你是不是曾经对和妈妈都说过这样的话？天涯海角跟你走，你瞅你现在，你不给我打榜50，给我拉啥样了都？当初我们手拉着手，走在大路口，浪子你对我姐俩说，天涯海角跟你走。如今我们刚分手，你却拿着金童的手。浪子你呀不是个人呐，你给莫愁添忧愁。我恨也是恨呐，我愁也是愁，你咋把我姐俩给丢？我
恨也是恨呐、愁也是愁啊，你再去不回头。郎朗，你这个渣渣郎，你这个狼三彪。好了，我骂我严重怀疑一下嘛，他这个不是讲是啥意思？他是借这个机会来骂我一顿，知道吗？我骂人家唱歌了呀，人家确实唱了呀。太爽了，太爽了。人家也没说什么定什么主题嘛，他让我整个悲伤点的，我整个悲伤的有。背了好久了吧，是吧？啊，舒服了没有？哎呀，舒服。不要让浪浪唱抬大不了，头，我唱这样吗？回头还是得要让他唱，多打他唱征服去了。我唱，治的还不够我先来了，来吧，我先来了哈，我对唱浪浪唱大不了啊。你俩真是姐妹，真是筷子姐妹啊！一个不够，来第二个。普普，你赶紧远离啊，普普啊！我今天的下场就是你后面你下一个结局。温暖的往昔，为何会这样？让我接受分离，说你不得已，只是骗自己而已。大不了就再原谅一次。大不了就我自己难过，大不了我一个人生活，大不了浪浪真的大不了，大不了补刀王，八补刀。大不了就当你我相爱过，大不了再痛快哭一场，这我干不了，这样吗？大不了浪浪真的是老三秒。你看，摸宝笑了，你看。大不了，为什么大不了？今天我跟你讲，小八说我是20秒，讲我说你太抬举我了，我只有3秒。普普，你笑啥？小谢，我告诉你，你是普1秒，我告诉你，我开心了。你还没开始就结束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是20秒，那就得加个洗澡。哎呀妈呀，唠啥呢你们？不是，我还是个孩子呢，你30们秒了怎么唠这种嗑？听不懂我也就是开心，反正我也不。30秒里面还加个洗澡，那洗澡都占了29秒了。什么意思啊？说什么呢？人家真听不懂。我这么跟你讲，可能进不了家门都。来啊，到我吧。啊，这到浪浪了，我奖励浪浪。唱歌大得了。不是我回你们吗？怎么要不是？还要奖励啊？我好不容易赢你一回，你没奖励，你想蒙混过关呢是不？我让浪浪唱。闭上眼，我浪3秒，屏住了所有。啊，唱小小鸟。你会唱吗？会念。会念。哦，可以，那你就那个啥，你放那个养的音乐，然后你念。我是一只小小的词儿啊。这样太乱了吧？这个。有时候。我觉得自己就是一只小小鸟。你要让我唱歌啊！你这整的变成了惩罚了，对吧？奖励。那你就唱小小鸟。他死活跟今天要跟这个3补刀赶上了，小小鸟是吧？他会唱，他唱的可好了这首歌。砍你8刀，今天。普普，你长点心吧啊！我今天就是你明天的结果，你长点心吧。不会的，人家普普不会的，普普不会的，因为普普多爱我自己。这句话当年他也是这么跟我说的，普普，你长点心吧。没有，我没有说过普普，你要相信我，知道吗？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也许有一天我系上了枝头，
皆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总是无依无靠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这歌词这么多吗？看出来唱得很不情愿。未来会怎样？究竟会有谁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选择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来了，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算吗？某宝高不高？没见过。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真的不熟的，我不熟，但是好听。尽力唱了啊。大家都说好好听唱的。对，而且我有点在低烧中还没完全康复。我知道，我能听出来，但是我希望这首歌你能练熟一点，因为毕竟这首歌属于你这个专属歌。放屁！这辈子我不可能再唱了，我告诉你，没有机会再听到我唱，好吧？那你别让我姐俩抓到啊！这里边有我事儿吗？小雨，婆婆啊，你婆婆你干啥呀？婆婆啊，来个干啥都行。秃雕呗，来个秃雕。我来个啥呀？雕大雕。我是一只孤独的鹰。哎，我去了，太牛了！这首歌，你要是真唱这首歌的话，普普，我说实话，伤害性不大，侮辱性极强。他小鸟，他唱鹰。侮辱啥呀我？人家唱鹰，人家是鹰。那这谁没比过，哪知道谁小？那咱不知道，那咋不知道？万一普普是小中的小呢？棒子哥，咱俩没法在一块儿看，因为你上女厕所，我上男，不是，你说反了吧，姐妹。哎呀，有意思，行，来吧，我来个啥呢？来个三千里吧，我唱个三千里啊，唱这么伤感的歌啊，这个时候还是那唱个啥呢？悲风流泪吧。哎，这个可以，我唱了很多，这是唱了很多遍。来，欢迎苏振哥回家。OK， 你唱什么都可以，宝宝。哎呀，这是唯一让我驾驭不了的女人啊！小肚肚露出来了，小肚肚啊！事实证明，女孩子也是爱看男生的腹肌，是吧？肯定喜欢呀，就像你们喜欢看女人那个啥大一样。我怕难过爬上双眼，真帅。我怕眼泪不停释怀，我怕开口就会情绪泛滥，我怕抬头就会见你走远。哎呀，这气泡音！我怕悲伤被你看见，真帅。我怕留恋更加难看，我怕见面就像重新拥有，我怕寂寞就会想你千万遍。我迎风流泪，我像双被风点烟，我在你给的忧伤里反复辗转啊！我就把它缩小了，快！我不信结局，我不敢往事翻篇，
真丑。昨天的风雨，你说请俗丑把我今天洗却。我迎风流泪，我假装被风点烟。我捂住你留给的最后一丝温暖啊！我心有不甘，我日夜前世难安。今天的太阳，你能否把过往晒干？哎呀，为什么现在我没有那么的喜欢浪子哥了？你知道吗？因为我爱我浪子哥的时候他是杯子，我现在不爱他，他就是玻璃碴子，知道。